晚上我可以跟你一起吃吗？不可以呀。嗯，不可以呀。我不打呼噜了，保证。好了，睡觉了。闭不起来，不行。为什么闭不起来啦？爸爸老是吵。你可以睡着吗？我睡得着的。求求你了，不可以。我真的不会打呼噜了。你真的会打呼噜？我不会的，我保证。会的啦，你睡睡看。好，我睡，我睡着了。Later. 他睡着了吗？什么声音？打呼噜的声音。爸爸老是打呼噜，我们去隔壁房间吧。